哎呦，看到我这身青装就知道我们现在的目的地就是来办护照。我要去马来西亚先混一下，混个几天。我检查一下我的 passport。它过期了，即将到期啊！我的期限是到2022年11月20号，因为这个护照出国期限啊是最少要6个月以上才让你飞出去啊，然后回国的时间呢最少要留3个月的有效期限才让你回国啊，所以基本上呢，如果你快要届满到期期限，它没有限定你一定要到期才能来换，所以假设说你预期说哦，你还有剩下1年的时间，你想要先换，那也是 OK 没有问题的，保险。好，所以建议各位，赶快去拍。美美的证件照，赶快来换新的护照。OK， 最重要的是，我们11月要代表台湾中华台北代表队去葡萄牙参加世界杯的电车比赛。那我们在这边重新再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我们的世界杯的选手有哪几位？第一个 Micro Max 的曾成康，第二个 Max。Senior 组的高杰 ，CD2 Senior 组的张宏瑞，再来是 DD2 Master 组的杨国群，电车组别一共有3位选手。首先，今年度就是我；第二位就是林展毅；第三位是林成汉。我们不得不说，林成汉现在在欧洲啊跑一个雷诺杯的赛事啊，成绩不错哦，蛮好的。所以希望这次有这么多的选手跟前辈带着我这个小 Rookie 菜鸟。可以啊，获得一个不错的经验啊，好不好？我们这次我们会用这个精美的证件照换到我们的新的护照上面。OK， come on， let's go， 行，进，行。好，这边有那个费用的部分，它有分普通件还是速件啊，基本上普通件的4天1300块，如果你要提前一天，好，加300，加600，加900。哎呦，那你要加900吗？最快就是隔天就可以拿了，以我们盘子的习惯就是隔天拿了，900这样比较快了。到柜台小费再离开哦。好，谢谢。1300加900，2200。快递卡，快递卡。搞定吗？好，以上呢就是我们这次拍完这个大言创意之后呢，迅速的、火速的来办理我们的护照。没有，重点就是我们比较心急一点啊，没有办法等，所以我们就迅速的拍了很美的证件照，很迅速的办了一个速件、急件，今天来，明天拿，其实真的蛮快的。好 ，OK， 就这样。啊，分享给你们这个办护照的一些细节啦，就是要注意的状况这样子。第一个，照片要拍好；第二个，上网资料填好之后，其实来拿是很快的。拜拜。好，我们一次把事情做完。现在身后的地方呢，就是台北市区监狱所的八德监狱站。我们去到各个国家，有可能都会要开车或者是骑车，好，所以我们就来这边办国际驾照。那前提是你要有驾照，好不好？才能用换的。换的国际驾照有2种，一种就是国际的 license，drive license。然后如果你要去日本的话，特殊的地方就是你要申请一个日文的驾照译本。好，所以你是国际驾照加日文译本，我会建议同时申请。所以我们等一下就一起申请，行。这个就是日本的译本，对，啊，后面还告诉你可以使用什么车辆，很重要，这要带去。然后你要使用国际驾照的时候，一定要连同台湾的驾照正本都要带着，所以他们会核对你的驾照，因为这边有中文名字跟英文名字，所以通常我的护照夹里面就会有这些东西，差不多就完成了。我们申办这个国际驾照一本是250元，然后日文一本，去日本要用的这个日文一本，一张是100块，然后我们刚刚申请了汽车跟重机2张，所以就总共再加200，所以请带2寸照片2张，还有驾照、护照、身份证跟450块，我们就等着开心的出国了。来去爆破一下。好，爆破。要去问什么？要去问我的国际驾车执照拿到了没？对啊，因为我们那个要出国参加比赛啊，都需要中华赛车会
发一个国际的赛车 Visa 给你。嗯，那基本上你在国内要有一定的赛车资历，你才能够由赛车会再核发一个国际的赛车证给你，就是所谓的签证啊，核发签证给你。好，所以我们赛车协会就在监理站的旁边。对。询问之后啊，这个中华赛车会台北办事处，基本上呢来现场也没有办法办东西，除非你必须要先跟他们联系好、问好才有办法。因为基本上呢，专业人士比较常在外面跑，因为可能公务繁忙啦，好吧，人力的部分比较辛苦一点，我们也是要体谅他们，因为我们毕竟要出门都要请他们协助跟帮忙。好啦，那我们分享更多的常识、知识跟经验给你们，人人帮忙按赞跟订阅。那接下来就骑到我们马来西亚的行程，然后我们就带着小谷来开箱这个华航的商务舱体验，还有他首次造访过程当中体验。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好，热腾腾的护照来了，千万不要忘记检查一下你的护照。是不是有过期？赶快去换上你最帅、最近的迷人照片。